第一套穿搭用最基本的3色黑灰白，以叠穿的形式增加层次感。我搭配的裙子也是有波浪不规则剪裁的，这样整体不单调，整体造型比较有设计感。加上脖子上露出来的高领白色内搭，可以拉长整体，显得脖子长一点。加上现在天气是风特别大，而且很冷，同时呢也可以保暖。搭配灰色的马海毛外套，底部露出来的长度显得整体色调不会那么无聊，而且也加强了腿部的保暖。我穿的是黑灰色的袜子，这样看起来不会那么的死板。黑色长外套是那种很柔，但是也是硬挺有型的材质。我的肩在女生里面属于偏宽的，所以在叠穿的时候就只能选择深色的外套，这样不会太过于放大我这个缺点。第二套的重点就是在碎花裙子的搭配上，因为是下雪天，所以保暖性能还是非常需要的。除了这条单薄的裙子，其他都是往后的穿。为了不显臃肿，穿的都是黑色单品。外套是一直很流行的熊熊大衣，将帽子戴起来也很时尚，很保暖。我穿了很厚的袜子，容易显腿粗，所以搭配黑色的靴子来拉长腿型。因为一身颜色上比较暗，所以我用淡蓝偏白色的包包来点睛整体造型，平衡一下太重的黑色感。在帽子上加了一个小配饰，使得帽子变得更加有设计感，整体造型就更加的简约大方。第三套是融雪天的穿搭，外面是零下，所以还是在保暖的基础上保持点个性穿搭。整套还是黑色系为主，红色的包包和粉色的内搭带来亮点。裤子穿的是不规则的裤腿，里面穿了一双黑色的袜子，这样穿也是可以拉长腿型的。我觉得搭配 Gucci 这双 loafer 这样穿是非常好看的。里面这件外套是类似小西装有垫肩的设计，在胸口别上珍珠别针，在室内脱掉外套也会非常好看。第四套是围绕鞋子和外套来搭配的，一套很温柔又不失气场的搭配。选择黑色袜子和水钻的高跟鞋，这样就像穿了一双新的靴子，也同时增加了平常不大穿的高跟鞋的利用率。可以和我一样尝试同色系袜子和高跟鞋这样搭配哦。内搭是黑色的长裙，袖子是大袖口的设计，很特别。外套是 oversize 的黑白格纹大衣，非常的保暖，可以将全身包裹住，也瞬间使整身造型不单调。包包更多带来的是气质感，提升了气场。黄色的小挂件可以让整体搭配看起来不那么死板，增添了比较趣味的感觉，整体造型看起来也会更加的平易近人一些。
以上就是今天的穿搭视频分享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和关注我的微博，我的更多日常在小明同学若是我哦。